为培育汽车相关高阶技术人才，大理修平科技大学在今年五月份的时候获得劳动部评鉴许可，设置汽车修护以及检定厂。最近学校又通过设置甲级检定厂，提供考汽修甲级证照者练习和考试场地。目前校方已经开放高中职的学生暑期进修实习，未来也将融入学校的教学课程。修平科大校长和贵宾揭牌，宣告甲级汽车修护检定厂正式启用。学校表示，甲级检定厂必须符合劳动部对于场地面积、车辆动线和设备等多项规定，因此要通过相当不简单。而修平这个据点也是全台少数几间的甲级检定厂。整个车辆的保养的维修厂，它必须要有所谓的行政管理，包括料号啦、工时啦、零件的价钱等等之类的，还有跟顾客的应对进退，以及指导技师做正确的维修、正确的检查这样子。那不仅是本校的学生获利，那么对于我们上游学校高中职的汽车科的同学呢，也是一大福音，因为他们可以就近呢到达本校呢，来继续呢对于汽车修护呢能够再进修。修平之前就设立乙级检定厂，现在又多了甲级检定厂，不但对自己学校的机械系汽车组的学生有利，现在也可以容纳各高中职汽修科的学生进修和取得证照。学校就利用暑期营队，让高中职的学生到学校学习，除了增加汽车修护技能之外，也方便未来考取乙级证照。学到蛮多的啊，然后这些老师来帮我们就是设模拟考，然后让我们回去就是知道哪些地方不好的，然后可以回去好好多加练习。我觉得来这边啊，就是加强我故障排除的技术而已，然后更了解题目的，就是去操作这台车子。乙级检定厂是属于定点式测试，而甲级则是动态的测试。获得甲级证照者相当于汽车修护公司的技术长。修平的这检定厂让学生未来不管是发展自驾车、电动车等都有相当程度的基础，也能在实作中更贴近市场需求。记者赖秋峰台中采访报道。